私だけでしょうか。猫の気持ちはわからんやいはてな。今日も気まぐれ風任せ。こりゃ極楽とんぼのライフスタイル。踊ってごまかす温度取る。にゃんにゃんにゃんとな、にゃんにゃんにゃんとな、にゃんにゃん泣いてる女。にゃんにゃんにゃんとな、にゃんにゃんにゃんとな、にゃんにゃん泣いてる女。にゃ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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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あにゃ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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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あこれ。猫打坐和尚。 What's Michael？ 好痛啊！你的心绪不宁。不能为一点点小事引开注意，要使心绪保持宁静才行。对，这才是真正的悟道。要听住，要听住。其实根本不是我在打你，而是佛祖在惩治你的心绪不宁，你明白吗？是，明白。集中精力悟道。 不知为什么，精力一集中，居然连念经的声音都听到了。我跳舞了吗？你这个人怎么总是心有杂念？不，我不是那个。你给我站住！站住！你跑不了了！ 你居然敢污蔑神圣的殿堂！你等一下。是。你绝不可以对生命做这种如此粗暴的举动。那只猫究竟做什么，竟惹得你对它这样？它在佛堂大便。大师，麦克，我们在这里责怪一只猫，难道真的会有什么用处吗？就把它交给施主处理吧。是，真是很抱歉。真是的，为什么我还得做这种事呢？ 我也只是工作的精疲力尽，才想到来这个寺庙里求个精神寄托而已。不行，还是没有灵感。老公，振作一点嘛！要是真的那么烦的话，不如去佛寺打坐，冷静一下心情，怎么样？说的倒是简单，可我随身带着麦克这家伙，麦克这家伙又到哪儿去了呢？ 可恶！看他这么冷静的样子，这大概就是所谓的悟道的境界吧。我也该多看齐呀。哇！这只该死的猫！啊家！你这该死的猫！等离开大师，看我怎么收拾你！你就在这等着瞧好吧。 阿弥陀佛，救我！这回你完蛋了！站住，臭野猫！怎么跑得这么快？哪去了？哪去了？站住！
看我杀了你！站住！站住！站住！我把你喂死！站住！教训，以后最好还是别带猫去打坐。来学学烹饪技巧吧。您请，麦克老师。第一，把凉饭放进大碗里，先放上一些凉饭，然后散放上一些干松鱼。好的，散放一些干松鱼。什么饭？是猫饭呐。老师。不行吗？名侦探迈克。What's Michael？这么吵！刚才有个小偷。什么小偷？这么说，布鲁柴特先生，贵府的那块名宝石，也就是波斯之眼被盗了。可我什么都没说呀。只是简单的推理罢了。要不然像您这种名流之士，怎么会大清早来找我，而且还穿着睡袍？我真失礼，没有错。就在今天一大清早，的确有人偷偷进入府中，盗走了波斯之眼这块名贵宝石。猜中了，猜中了，猜中了。告诉我详细情况吧。好的，是这样。昨天晚上我家举行一个十分盛大的晚会。各位，在此我向大家展示一下我们家的传家之宝——波斯之眼。真是太美了！就在昨天晚上。事情就是这样，因此我才想到委托名侦探迈克你来调查这个案子。原来如此，我知道事情大概经过了。波波，是。早餐好了吗？那儿就是被打破的窗子。看来盗贼是从这儿偷偷进去的。是的。布鲁塞特先生。你好。你们还想勉强我们在这儿住多久呢？请你们再忍耐一下，麦克先生。这两位都是出席过昨夜晚会的，来自美国大富豪申日柱先生，以及法国贵族卡利利诺夫人。这位是私家侦探麦克先生。侦探，你果然是在怀疑我们两个。这太没礼貌了，只因为昨天晚上住在你家的只有我们。不，绝不是那样的。我看那犯人早就逃得没影了。那也未必，根据我的推理，犯人一定躲在府中某处。真的吗，麦克？那窃贼在下手前早就潜入这里，准备等待时机，而且还伪装成客人。你说什么？窃贼打破窗子，只是为了给人以他从外面进来的错觉想法。窃贼偷走宝石后，回到自己的房间，再回到客人中，将宝石藏在某处。波波，你去挖一下那个地方。你让他去挖那里做什么用呢？这个是梯子。窃贼本想利用梯子从这儿爬上去，而他却不小心踢倒了梯子，因而无法再从这里逃走了。原来是这样。这么看他真蠢呐。如果是猫，很容易从上面跳下来。那么是狗了？难道你不也是一样的吗？为什么是我？不管怎么说，卡塔琳诺夫人是没办法爬上2楼的。你凭什么这么说？我明白了。你说什么？好，我们还是先别找盗贼了，还是先找宝石吧。每块石头都要翻过来，树草下面都不能翻过。真是的，这么做能找到吗？在这儿，找到了。什么？就是他，这是我的波斯之眼。天哪，迈克，你是怎么想到的？这简单的很呢，波波。
狗喜欢将宝物埋在土里的习性是永远也不会改变的，是不是，神之助先生？从这一切看，这个窃贼一定是只狗。你是不是已无处可逃了，神之助先生？不是怪盗鲁王。了不起，麦克先生，没错，我就是欧洲大陆第一大盗怪盗鲁王是也。你的推理能力令我佩服，麦克，可真正的胜负还没分出来呢。波斯之眼这回又归我了。糟了，谢谢你陪我玩了一场游戏，麦克。再见了，下次再见。麦克，神之助手啊！那是我的东西。戴克，你就等着瞧吧。等一下，那是我的宝石，还给我！救命啊，麦克！ What's Michael? 你这个大笨蛋，难道还不死心吗？等着瞧，1小时后你就会和仓库一起。砰！混蛋！你把我吓了一跳。反正就是这样了。再见，警察先生，只有1小时。哎，快点儿！山村刑警跟踪犯罪分子失败，反而被坏人抓住，身陷险境。哎呀，好疼啊！可恶，可恶！喂，来人呐！喂！可恶，没有人在。只有那只猫，没办法。刑警山村被困此地，请尽快联络警察来港口码头。好了，好。喵喵喵喵喵喵喵去呀，快去呀，快点去联络你的主人吧。拜托你了，还剩20分钟，希望还能赶上。冷静下来，没事的。那只猫它一定了。哎呀，这是什么东西啊？糟糕，老公，这是刑警的信。什么？快去通知警察！要是能救我，要吃生鱼片还是什么，我都可以请客，拜托了，麦克。可是麦克并不知道山村的那种处境，所以他
出什么事了？我也不知道，好像是在港口的方向。啊，真可怕呀！喵喵啊，麦克，欢迎你回来。啊，麦克，这是什么？上面好像写了字。刑警先生，你有什么事？这是我的手帕。是你的。真没用啊！是我失礼了。有关猫的基础知识：白天猫的眼珠，晚上猫的眼珠，白天猫的眼珠，晚上猫的眼珠，白天，晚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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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抱歉，抱歉。我想变成猫。老师，你怎么还不快点？今天要是还拿不到稿子，那可就全完了。我知道，可就是没灵感。这时候不管你画什么，只要你画就行。只差这一点，你快点想出来嘛。哪有你想的那么简单啊？这很容易的。讨厌，你这样在一边啰嗦个不停，想出来也会忘掉。给我30分钟，让我清静一会儿。哎呦，我知道了，可是你一定得答应我，必须把主意想出来。只给你30分钟。但这说归说，可连个灵感的影子都摸不着。我也想变成猫。梅克老师，求你快点，今天还拿不到原稿，那一切可就全完了。我知道，可最近几天我一直在熬夜嘛。喂，你不能睡呀！不，你怎么又装着听不见呢？啊！不，快起来！快点拿笔来。他怎么又睁着眼睛睡着了呢？快点，你快点起来呀！我也该睡觉了。这个给你换心情。受不了了。这回该没问题了。我得睡觉了。老师，你在睡觉吗？你现在还没有找到点子吗？我不是正在想吗？是边流口水边想，你是在想些什么呀？我是在想麦克能跑到哪儿去了呢？麦克那家伙刚才跟我擦身而过，你找他干什么？不，没什么。截稿日期一近，就像变了个人。你就不要再啰嗦了，快点给我画出来原稿就是了。真惨啊！我也想像麦克一样逃到外面去。可恶，白天野猫！好危险呐！梅克老师，那样可不行啊！你的原稿到现在还没画完呢。我知道，我是在找灵感呢。怎么稍一放松你就这样呢？快走，快去工作！等一下，麦克老师，那天你不是答应我要先帮我做完工作的吗？那不行，是我先预约了的。
是我先来的，麦克老师，我们早已替你订好饭店了。麦克老师，你先来这边。是这边，你不是来赶稿吗？来这边，老师。这边，这边，这边，受欢迎真是痛苦。当然，要是不受欢迎就更痛苦了。这个世界呀，可是这些跟我没关系。啊！找到野猫了。呀！你休想！难道你还想逃跑吗？有。生活在庙里的老和尚啊，看到猫抓东西，他会说没教养。小猫被装到袋子里，觉得好受吗？用脚一踢，猫就喵喵叫。好可怕呀！老师，你还没好吗？这就好了。可是已经没有时间了。哦，果然是下雨了。下雨了。麦克！麦克，快开门呐！麦克，快开门！请您到旅馆闭门赶工，麦克老师。对了，麦克他不可能回来了。结果是猫的生活一样好不到哪儿去。先生，没时间了。我知道了，就差一张了。这时候，麦克正在悠哉悠哉地等雨停了。其实，猫是比人类所想象的更坚强的动物。这里是我的麦克专栏，现在来介绍本周的猫咪。今天我介绍的是住在爱知县牧野爱美家的咪子小姐，以及住在东京立川市增田幸子家的猫小曾，可爱吧？那么下回的俏皮猫将演什么呢？麦克摇篮曲、可怕的猫星球、忍者是什么、深之助的误会，敬请收看。真面目に勉強は朝から晩までママが喜ぶタイプ。私物足りないの。バイクでブンブンしょっちゅうメンテちょっと危ないタイプ。私怖いの嫌い。あるこもこの子もいいとこあるけど恋人にはできない。ごめんさせてね心苦しいしつらいブギウギ一人でボギウギ泣いたつもりでBe my be my baby be my be my baby boy。一人寂しいあなた一人切ない私二人合わせて1たす1ならうまくゆくわ。おしゃれなスーツがバッチリ決まったヘルスタイルのタイプだけど優柔不断あの子もこの子も悪くはないけど恋人にはできない明日元気になれ Be my be my baby be my be my baby be my be my